人家，你真是勤俭持家，油瓶当热水瓶。当你老了，走不动了，炉火旁打的回忆青春。多少人曾爱你青春欢畅的时针，爱慕你的美丽，假意或真心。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。去买一个吧，现在没人支持手艺了，可能会有的。奶奶给你做一个热水瓶。好，做的真漂亮哦，真好用哦。